大家好，万万没有想到，把梨搭配上洋葱，上锅给它蒸一蒸，作用真的太厉害了，解决了很多人的知道的人并不多。今天就把老一辈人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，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准备一个梨，把它清洗一下，使劲用手给它揉搓，把梨上面的脏东西给它清洗干净即可。梨清洗好以后捞出来，把梨我们给它切成片。梨我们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一个去完皮的洋葱，把洋葱呢给它切成丝。好的洋葱我们放入到一个盆子中，把梨也放入到盆子中，用手把梨和洋葱给它抓拌均匀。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盘子，白冰糖或者黄冰糖放到我们的盘子中间，再取一个碗给它倒扣住，再把我们拌好的梨和洋葱丝均匀的铺在碗的周围，全部把它们铺均匀铺满。铺好以后，我们放到蒸笼里面，盖上盖子，把它们在锅里面蒸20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把上面的洋葱还有我们的鸭梨全部都给挑去，完以后把它们取出来，把碗我们给它打开，把里面蒸好的汁水倒入到一个碗中，咱们把它喝掉，这几天你就会发现呢，自己的就会消失。方法食材超级简单，其实里边包含了老一辈人的智慧与结晶，作用真的太厉害了。建议您看到这里已经知道了它的作用，赶紧收藏起来吧，说不定哪一天就用到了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这里，如果您喜欢，把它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能知道。谢谢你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